全是 W 跟 Q 的，对面要抓他的，给对点信号来波下路。谢谢，感谢我们能将能爱花见花开，车见车不来，好事连连送小乌龟送出的装饰粉丝，谢们葵葵的支持，谢谢。不要放一级的，因为它有闪现的。好，不要去动兵线，这个兵线很壮的。它叫闪现的，下一步可以继续，看到没有？潘森那个下次在中路。然后他是刷了3组野怪的，所以说我们的话呢，现在有很多事情做。这个版本的话，你一定要思路要清晰，你才可以赢比赛。我们那样刷野的话，你看我现在还有红 buff， 红 buff 还有一半的时间。你看这瞎子都快没红了，把他挡个 Q， 先杀潘森，其实把他挡 Q， 好挡 Q 成功，直接追着 A 就好了。好，他这闪现我们继续追。这波 Q 还是不要中吧，安全一点。这边 A 他一下给1W。韩碧，你演我是吧？保证还加戒指做一下。买个野，这边可以再买一本书吗？不够钱。以前的话可以买书，现在买不了了，因为这个削弱了。谢谢，感谢们何以与君时送出的花花，感谢支持，谢谢。现在可以把小鸡打一下，现在补等级的时候到了，因为中单没有闪现的，我们可以打一个大鸡，打完大鸡之后直接抓中路了。算了吧，小鸡也打了，升4级。他们家打野没有刷那个，没有刷自己的上面野区经济，也没有刷河蟹，这波打野一定会出现在河蟹的。这边班队友给个野，这边是没有视野在的，我们跟机器人包过来了，让机器人去击飞他就好了，因为他没有闪现的。他把人头上给我，这么好吗？这个好，现在我们可以逮下路了，因为我们机器人要上线的，他觉得他要偷袭他，但他没有蓝的，蓝不够的。对面的小鸡啊，这些野怪都刷新了，我们可以收一下。反正对面野怪觉得很难打，对吧？我们就打那个大的，不打小的。我要帮队友解线一下，等等。这边是主体一开视野，然后 Q 过去就好了，然后拉过来打不急，然后这个地方打，不要被一下子 Q 到了。开扫描，确定没有人。对，这是新皮肤魔女。你们不，这个不是想看魔女吗？这时候再往中走。这把就无脑去帮这个中路就好了，他家野区都没有了，他现在没什么事情做。他现在只能往那个下面去走，这个时候我们再来中路，他懵了，他说这个蜘蛛怎么又来抓中了呢？瞎子去了，我们下面也去经济收一下，不下等级的。下路野怪都是1级野怪的，刷的比较快。前期的话呢，刷也变快了，后期的话刷也变慢了。先刷这个野怪，到时候我们家的一个山狼跟青蛙是一起刷新的。buff 的话呢，只是一个野怪而已，加经验的那种。打野出现在下路，我们可以反蹲一下。他要去刷红 buff， 那我们就刷蓝 buff， 因为我们家中单要回家，不能入侵这一波，这波入侵很亏的。这边中单要支援的。回家了，但是要小心对面打野把这个小龙给偷了。他排我睁眼了。上路这边是有优势的，下路这边也是有优势。我们现在要做的话，就是尝试把这边的一个峡谷拿一下。我们先刷红 buff 去升一个6级，
这边看下视野，反正看他招了，我真是服。我想看下视野去抓这个攀升的。今天有装备的，对，谢谢感谢我们卡奇送出的飞机，谢谢。哇，感谢我们卡奇送出的至尊飞机，谢谢卡奇。他没 Q 了，这个线我们赚的不亏的，直接走就好了。感谢我们人见人爱，感谢我们卡奇送出的带飞机啊！祝我们卡奇越来越帅，天天我来脑筋跳，天下美女任你抱。祝我们卡奇日单亲娘，夜不亲娘，早日抱得美人归，全国各地都是你的小迷妹哦。感谢我们寻他千百度送出的好多棒棒，感谢支持，谢谢。恭喜你粉丝牌升到了21级，嬷嬷更爱你了哟。我还要打一下屁股，等猪女来，等下 Q， 不痛，还好峡谷拿到了。这波没惩戒的不应该打峡谷的，好危险啊！还好没有丢峡谷，只能来个 CD 的。CD 的话，下个装备可以选择去出金身，或者是选择去出无妖之祸都可以的。打野的话，天赋的话可以带这个，打野天赋的话可以带这个仙宫的，仙宫或者是带那个就是雷霆、黑暗收割都可以的，正常带符文天赋。但是我这个版本的话，比较推荐你们去尝试一下仙宫天赋的，多试一下金符文天赋嘛，对吧？这个版本的话呢，不是疯狂的抓人的，该刷野的时候还是要刷野的。这个不是啊，这个是猪鼻子，这个是猪耳朵啊。什么叫蝴蝶结啊？测一下。升级牌每天送荧光棒就好了，每天记得送就可以了。撞粉的话呢，都在群里面抽奖的。哇塞，感谢我们卡奇送出的壮士粉丝。谢谢我们人间的爱，花见花开，车见车爆胎，好事连连送的卡奇送出撞粉，谢谢卡奇，卡奇大气，爱你哦，嘛，大气大气。寒冰来了，我们直接 A 他就好了。等下蜘蛛侠 Q 3，好，回头把这个线带过去。瞎子的话呢，在下路，那我们可以拆1塔，直接放峡谷，不要犹豫这一波。哦，他给我一个人吃了1塔了，没知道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他没有吃到的。我们来一波上路，该回家出装备了，打峡谷团了。
我们家上篮蛮有大招了，这个人很好抓的，坏了，还得走。别急这一波，等下朱贤 Q 了。交闪现就不追了，我这波只能打2套，我不能跟他硬刚，他有纳什这样的，我没装备的，打个闪现可以的，我闪现比他快的。回来之后把推特棒做一下，推特棒然后再配无效之祸了，2个装备可以一起出的。因为我没有回家补状态，所以说这一波跟他硬打肯定吃亏的。就选个推特棒过去，1小兵，先 Q 一下，好，人先 Q 收尾。变蜘蛛形态，移速比他快的，他有390，我429。这时候往前走，人先 Q。峡谷的话要刷新了，这波下路已经团灭了。好，接下来有个进行收一下，把这个蛋升级一下，准备去拿这边的一个峡谷了。帮他挡 Q。好了，这波先攻被破了，把有个进行收一下。暗夜收割者的话，配先攻不厉害的。这个皮肤还不错哟，你可以自己看下效果。它体型比较小，刚出的新皮肤，挺好看的。这波我们截胡一下。没打过啊。我是不是不应该给他让头？等一下队友来，拉扯一下。好，我没 Q 出来。哎呦，我 Q 成家 Q 的，我这个猪头，是。加中把金身做一下了，对面2个魔汉血还好。我这波 Q 成家 Q 的，距离没把握好 ，Q 没按出来就直接惩戒了，不然 Q 成家 Q 杀了对面的一个虾。不应该让人头的，我的问题。我看这个节挺好的，前期疯狂给我们让人头，我们直接稳一点3输吧。这把没问题。这把要是带黑，刚刚这一波要是带黑暗收割全收，黑暗收割全收的，一个都跑不掉。他手上拿的是个冠军皮肤吗？冠军杯吗？这个人，把视野先排一下，把小龙打了。他蛋还有9成，我蛋还有很多层。哇，好 Q！ 把这些有个金收一下了。现在继续补那个蛋的层数，继续发育，因为我们现在有装备刷好快的。AP 这个英雄的话，这个版本的话有装备刷就特别快。
特别是出面具的英雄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救一下队友了。坏了，不应该想去杀寒冰的，好像出事情了。先来个金身吧，好像不能出金身啊，我觉得。先做850，1100做不出来。我不会再死了，再死我是猪。这把怎么可能不 C 呢？是不是？这个帮我拿这么多人头，应该先杀这个潘生的，这个潘生比较猛一点。下次我们先激活一下潘生。下装备我们就不能选择去出金身了，因为出金身可能输出有点不够了。我们下装备去补虚空之战，因为对面的话呢都是战士英雄，战士英雄它普遍的魔抗会比较偏高的。对面的一个辅助需要来做视野的，我们看能不能抓一个单。这边是没有眼在的，这是个好机会。谁给我们贴点，我都可以杀的。但是寒冰有 E 技能，很难抓得到。潘生这波绕后了，咱们不需要急，被看到了。一起把这刀躲了。大龙吧，大龙啊！但是没有大招了，大招给过了。硬砍了，不能交技能了。这个人就不知道早点 TP 吗？啊！还要吃上路兵线的。他竟然不吃上路兵线吗？这个人，我就知道你要吃上路兵线。回来之后虚空这样做一下。可以打的呀，机器人跟那个回家了，不然肯定可以打的。只是机器人跟那个不肯来，他们都有血量的，他们有200-300，他又没有400-500滴血的，400-500滴血可以扛好久了。猪女的话呢，有 TP 的，第一次也没有交的，他交到个那个地方去了。小蜘蛛可以 TP 的。小龙刷新了，但是队友在打架，我得过去看一下。如果队友打输了，我们赶紧把龙拿下来。这个龙不能丢的。我移错人了。
等下之前 Q 了，打拉扯就好了。他能打过，咱们就不用去的，否则不可能打过我们家猪女的。我们猪女是纯肉的，纯肉战神。这皮肤挺好的，体型比较小。我个人感觉啊，你们自己玩要知道感觉。它的打击感、音效也好，你们仔细去玩的时候去听一下。包括皮液的话呢，也是比较流畅的。我觉得魔装继承那个皮肤就让我感觉很不舒服。你还敢找我玩？没死过是不是？他们需要指引。下周没可以出帽子的。等下猪前 Q。往这边走，我新冠没有刷新的，得稍微等一等。击飞。你越肉，我给的钱越多，伤害越高。回家可以补帽子了。这个反野塔推不了吧？对面要复活了，等人一起吧。神装已经。我潜伏在每个阴影之中。Has destroyed a turret. 没有什么好害怕的。现在家里野怪全可以让个队友了。一家推得半进去。我得的礼物。我将为他们展示同下。不好打这一波，位置不好，我们过不去的。Ally has been slain. 推中路吧。推半减速一下。全收了已经，结束了一波了。萝莉娃娃要复活了。有凯旋的死不掉的。抓！嘿嘿，5滴血。我们去吸点血，给你们看下蜘蛛的回血，兄弟们。你们可能没有见过蜘蛛的回血。看好了，我现在100滴血，依他身上 A 就好了。怎么回这么少啊？没触发吗？我再试一下。等一下，5秒钟。现在触发了，还回到。
然后加上那个打野蛋的回血50滴血，